橘子回来很显而易见的只有一个目的嘛，有一些东西柯文哲原本觉得放在自己家里是安全的东西不再安全，急着要橘子回来把他从家中的东西转移到橘子身上带到国外去。遭检方列为被告的柯文哲贴身账房橘子徐芷瑜为何人已经在日本还要短暂回台两天，这是奉柯文哲之命要带走某些关键，还是特地回台和柯文哲对说辞？毕竟周刊报道早在今年三月柯文哲就下令处理政治现金及金华城案，不只要查党内谁泄密，更下了一道密令，叫做 Orange 金华出境。显见柯文哲已经知道金华城接下来一定会面对大家的瞩目，柯文哲就是心虚，不然你为什么要叫橘子赶快离开台湾？知情人士指出，今年三月柯文哲要橘子将现金交给李文宗，并将手上的400万现金保管好，而橘子在五月和李文宗交接款项后，就以读书名义出国日本，但却在8月27号突然回国，短暂回台两天后，8月29号，柯文哲再度下令橘子出境。就这么刚好，隔天8月30号，廉政署就去搜索柯文哲住家。这是橘子的任务，他才会冒着风险，可能被逮捕的风险，也要在已经逃跑、已经浪杠、已经出国的状况之下，还特别回国拿这个东西，再重新出发过一次。一个橘子出现100个版本。很多版本到后来都没有是成真的。但检方怀疑橘子两度出入日本和金华城案时间点太过巧合，毕竟若真要避风头，为何特地短暂回台两天？如今检方将橘子以违反政治现金法列为被告，就怕持续躲在日本不回台的橘子最终捅出更大篓子。东森新闻政治中心综合报道。金华城案持续延烧，柯文哲贴身账房橘子徐芷瑜依然滞留日本不愿回台。根据镜周刊报道，有和柯文哲亲近人士透露，早在今年三月柯文哲就下令幕僚开始处理政治现金以及金华城案，核心人士更接获柯文哲指令要查党内谁泄密，柯文哲更下了一道密令，叫做 Orange 金华出境。显见柯文哲已经知道金华城接下来一定会面对大家的瞩目，柯文者就是心虚，不然你为什么要叫橘子赶快离开台湾？知情人士指出，今年三月柯文哲要橘子将现金交给李文宗，并将手上的400万现金保管好，而橘子在五月和李文宗交接款项后，就以读书名义出国日本，但却在8月27号突然回国，而这天也恰好是国民党台北市议员应小薇想从台中出境香港却失败的日子。两天过去，8月29号，应小薇和沈庆金都被声押后，柯文哲再度下令橘子出境。29号下午，他就顺利抵达日本。柯文哲的 USB 记载，我刚刚算了一下，总共就已经将近5000万的现金。密令橘子出境，就是因为他满手现金，提醒检调单位这部分也都可以好好的查一查，境外到底有没有藏现金。一个橘子出现100个版本，很多版本到后来都没有是成真的。民众党一贯态度认为一切都是假消息，只不过检方怀疑橘子出入日本和金华城案种种关键时间点太过巧合，是否也代表柯文哲早就知情？如今检方以违反政治现金法将橘子列为被告，等于寄出最后通牒，要让关键拼图回台好好交代清楚。东森新闻政治中心综合报道。好，没错，今天周刊报道其实就围绕在一个 USB 解密，而解密之后发现有募款还有收款，收款人叫做橘子，现在被北检列为被告，如果你在日本还不回来，未来会不会通气呢？我们可以继续来看。但这一节我们跟大家谈的是募款人，他是基隆的副市长邱佩琳，他被形容成怎么样？他是柯营的陈文茜，他对柯文哲来说，他跟国师一样，他到底有什么强大的能力？一切一切都来自于钱，他的募款能力。我们刚刚前面讲了这个 USB 解密之后才发现，哇，里面这个确定是金额而不是时间，其中百万捐款的部分大概是有10笔以上。那邱佩琳他经手的有7笔的政治现金都是百万以上哦，他负责串接跟募集，他等于拿到这个钱之后呢再交给橘子或是柯文哲，金额至少超过1000万元，你就知道他的能力非常强，他找钱的能力也非常强，让金主能够自己想要去捐献的这个能力非常强。原因是为什么？
原因是因为跟他过去的媒体背景是有关系，跟他当过 sales 有关系，另外跟他的家庭背景也有关系。他的爸爸是谁？他的爸爸是前考试院长邱创焕，他是长女。邱创焕还有当过省长，而且在蓝营有一定的辈分，所以现在大家怀疑会不会是以前这些蓝营的金主有这一层关系，所以呢才会去买这个邱佩玲的面子，所以他的募款能力非常强。这也是因为他的募款能力强，所以柯文哲越来越信任他，越来越需要他，所以很多的陈情案他直接要幕僚打给邱佩玲来处理。而在这件事情过后，现在周刊也有报，邱佩玲私底下跟朋友在讲说，没有了，我跟柯文哲没有什么太大的关系，只是一般的朋友，他拜托我帮忙，那我去做这样帮忙募款的事情。真的是这样吗？来，我们看到第二章，现在对于周刊来说，他们陆陆续续北检侦办起来，发现他并不是什么柯文哲心腹之类的，她是柯文哲的闺蜜啊，她是非常尊重她的。在这个民众党创党之前，她已经被拍到有两次密会的一个情况之下，而且呢，密会至少有一个小时以上。好，另外今天吴静怡也有说了，邱佩玲是一个闪耀的荆棘啊，徐子瑜就是一个不起眼的橘子，而且他还爆料一个，是柯市长陈慧唯一请假的特例，就是要去赴邱佩玲的约，跟师傅吃早餐，而且直接点出邱是柯最重要的闺蜜，台北的政商界全部都知道。也因为这一层关系，所以当时谢国梁选上基隆市长之后，他第一时间当然也谢谢柯文哲帮忙之外，柯文哲顺势推了邱佩玲一把，也就是为什么之后会有这个同框的画面，他会成为副市长呢？因此我们刚刚全部来看完，第一个，邱佩玲的募款能力非常强，就是因为募款能力非常强的情况之下，他才会成为柯的闺蜜，才会在这一次案件当中 USB 解密里面占有这么大的角色。好，以上是这一节最新推播。各位观众，带您持续来关心金华城案的最新进展。其实今天上午呢，检方这边是没有提讯任何的在押被告，不过是有传唤三名的证人来到北检这边进行讯问，而他们其实都是跟金华城案相关的一些证人，要来厘清一些事证。那么其实随着七名的在押被告，他们羁押期限呢是届满了，那么所以呢，现在检方的动作都是让各界是高度的关注。其实像是周刊又再度的踢爆，其实在这个柯文哲及陈佩琪保险箱里面，不止呢有100万的现金，还有一些嫁妆珠宝等等，的确呢还有查到一个冷钱包。虽然当时第一时间北检这边否认，疑似就是因为检方没有查到关键的金钥匙，也就是密码为何。虽然呢这个密码都会有助记词啊，但是迟迟没有办法破解的。加上说柯文哲对此都是否认的，而且沈建庭呢还行使缄默权，所以呢，现在检方就将焦点转移到柯文哲的助理，也就是橘子身上。不过橘子现在又置日未归，所以等于说这个贪污找贪污追金流有暂时性的卡关。目前北检已经将橘子是列为政治现金案洗钱罪的被告了。那么除此之外，其实还有找到一个 USB， 也就是小沈1500的这个 USB 里头，除了沈建庭外，还有其他的政商名流相关政治先进的记录都记载在里头，而这些记录呢，一次就是柯文哲是跟这个金融市副市长邱佩玲来牵线，邱佩玲呢就是来跟这个政商名流来从中牵线，来获取这些大量的政治现金哦。那么相关详细的东西呢，现在其实检方都还在持续的揭秘当中哦。那如果有任何的最新消息，我们都会随时为您做掌握。柯文哲把自己身边的幕僚当成他的东厂，他的锦衣卫。而在众多幕僚当中，或许最最忠诚的莫过于橘子徐子瑜。身为柯文哲的贴身秘书，为何能在市府里如此我行我素？背后当然有人撑腰。橘子啊，这样子比较跋扈气焰的这种感觉啊，完全就是柯文哲的纵容。柯文哲需要有人这么做，帮他去当黑脸，那么柯文哲就当背后的引舞者。或许就是因为有市长当靠山，所以橘子认为做什么都有人照。先前才被议员助理揭露，橘子最喜欢拿手机到处偷拍，还曾被逮个正着，原来拍的就是他。走到我的办公室门口，然后就往内这样子一拍，拍完之后就走。所以他这样是不是很挑衅？
但橘子爱偷拍，不管在哪里都行，从议会到地方全都有他的身影。民进党议员许淑华也是受害者之一。仔细看当时在地方跑行程的许淑华和柯文哲两个人中间这一个拿着手机的小小身影，疑似就是橘子。不止东拍西拍，橘子的权力是大到连人事都能掌管。柯文哲市长在事前就跟我提到，那在当天我们谈话也谈好了进入北市府工作的事情，橘子却可以跟市长说没有这个缺就打回票。柯文哲是非常的傻眼的，但他又好像不得不宠。柯文哲对橘子是又宠又怕，大部分的人在橘子这边都吃到了苦头，他四处帮柯文哲树敌。看来为了建立柯文哲威信，橘子愿意不惜一切把市府变成宫斗剧，只怕这片忠心最终却换不得皇帝宠幸。东森新闻这中心综合报道。